我们先不管解锁到底有没有 bug 哈，先带来再说。啊，看一下岸北，岸北哦，决定是你了，土蜘蛛，好，就决定是对了，冲啊！那个，好，这边我们先一样啊，现在针对这两只去打，因为中间那只会给你问号珠哈，真的很麻烦。头爆炸，还好那个是留纪念用的啦。爆了要去哪里？他会跟你讲啊，他会有一封认证信。对，真的爆了之后，他就会跟你讲说要去哪里去上这个课程，跟怎么去参加活动啊。有兴趣可以看看啦，因为毕竟免费的嘛，然后可以抽奖。有，好痛。OK， 准技能哦，然后重点是这关没有附加消除哈，所以其实，哎，所以可以其实可以技能开了之后就稍微一路开到底哈，啊，这应该差不多了啦。因为我刚刚本来想靠一只八神去穿的时候，我突然想到，第一个是我要清电击珠很麻烦，第二个是说王一会要开那个 Max 技的话，我是没办法开龙科的哈，我就觉得伤害可能会不够。然后这边第二关哈，第一条血才400多万而已，基本上很轻松可以带走。好，干嘛不带阅读？为什么要带阅读？对啊，为什么要带阅读？哎，是吧？我是觉得啦，石化术那关乖乖消石化就好了，不必要赶快了，所以，开个技能，叮。三四五，哦，有点硬哦，我看你有点硬哦，我们关个阿奴，再开个阿奴，然后，哎，歪掉了，好，这边应该是可以顺利带走没问题啊，因为有阿奴的两倍加1.3倍哈、哦，好，接下来下一关离开之前，我们需要开个龙科哈、哦，不然那个叉字会有点尴尬。可是我又怕开龙科之后变成整盘水珠，我也害怕哈。那我们先看一下状况再说。哎、欸，看来是一波直接带走啦。哎、欸，没有死，哇哦！因为下一关会帮你转出一堆水珠，会帮你随机转出水珠，所以我们这边就稍微把水珠的数量先搞少一点。然后我希望他转那颗新珠哈。哎、欸，太好了。我看一下哦，这边的话，消除，哎、欸，它只有进场而已吗？真的好像只有进场会转哦。好，开龙科，这边就尽量把水珠滤光光哦，然后滤出大量的暗珠。因为我刚刚不开龙科，是因为我怕我滤出一堆暗珠之后进场直接全部被转成水，那我真的会死很惨。欸，好，这样应该就可以了。暗希腊可以，暗希腊应该是有机会啊，因为毕竟这个地狱井难度不是说很高。欸，居然欸，直接带走了，哇塞！而且这里是风的珠都还在欸。好，来看哦，三颗石化在哪里 ？OK， 看一下哦，来一个仙宫，哦，好痛。斜转，啊，算了，不管。他好像，哎、欸、啊，我的心珠不见了，有没有搞错？哇，那这样势必得叠了。我想一下，这个之前怎么叠来着？我有点忘记了。啊，我大概有想到了，我看一下哦。在吗？叠坡，好，应该是可以带走。OK。
我刚想说星珠不见了，因为按埃及要留在王冠了，不然王冠那个王冠一整坨拉古的电极珠真的太难清了，所以我决定在王冠开按埃及。接着，叮，好，留了一颗下来哈。王一的血量是200，不是800多万哈，没有说很多，所以我决定剩下尽量留着。好，应该是可以带走，直接转下去。5、6、7、8，八 combo， 好，直接带走了。接着就是王二，好，王二记得不要碰到鬼手哈。叮，准之威，过击，好，3、4、5，好，一个5 combo。直接哇，一支1000多万顺利带走。路西法能过吗？你是指光的路西法吗？应该是可以啦，对吧、啊？对吧、啊？应该说路西法放玛雅的话就还不错，因为毕竟插字风暴那边不用爬。书差可以吗？那个我记得大D好像已经有书差先行通关了，其实蛮稳的、啊，因为毕竟都是人类，也不用害怕。就只是插字风暴那边要稍微绿个猪而已。更新记录，好，我们拿到龙科的影之直流龙咒吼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技能。来，啊，这个龙科还算是一个不错的龙科啦，对吧？在官方送龙科里面算是不错的。看一下哦、喔，第一个技能是暗属性提高20%，第二个是随机转两行变成暗符石。第三个就是无视无鼠盾，那无视无鼠盾是还好，主要是无视无鼠强化盾真的就很好用哈，对、啊、所以有办法那个的话，怎么说？有办法取得这个龙科的话，当然就先拿一下啦。暗陆续好久没出来，不是好久没出来，是已经绝版了。草剃建议练两只吗？一只就够了，因为没办法重复开。啊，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时光就先到这里啊，因为我明天还有事情，所以要早点睡哈。那我们明天晚上预计还会开台啊，那就请各位再多多关照啦。好，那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晚安。